每一帧都可以做壁纸，每一步都是最顶尖的摄影师拍摄，每一束光影，每一个构图都是最顶级的视觉享受。当你想提升自己对美的认知，当你遇见瓶颈，当你举起相机没有想法，或者当你感到无聊的时候，这五部纪录片就是你提升审美、丰富生活的不二之选。大家好，我是建国，这是我们的提审美系列视频。正式开始，可以先把报道打在公屏上。如何才能提高自己的审美呢？有两点很关键，第一就是看，第二就是模仿。看什么呢？看一切关于美的东西，美的照片、美的电影、美的纪录片。在你看的过程之中，你的大脑会在无形中去储存这些美的画面，所以当你去拍摄的时候，你又会在潜意识里面对这些美的画面进行模仿，并提高你对美的一个敏锐的感知力。在前几期的提审美系列视频呢，我讲解了如何模仿大师，又推荐了能够提高审美的书籍，以及我最喜欢的提高审美的网站和摄影师。新来的朋友可以先点点关注，既能够回顾往期的视频，又不会错过未来的精彩内容。今天向大家推荐五部我最喜欢的绝美的纪录片。不管你现在从事任何的行业，这个视频一定对你有非常大的帮助。为什么这么讲呢？因为当你看到最后的福利，你就知道了。我把最棒的一部纪录片放在了视频的最后面，可以在你喜欢的画面上面打上弹幕一，并一定要留下你的一键三连。第一部是《轮回》，这部纪录片最大的特色就是让人沉迷的延时摄影和升格摄影。我第一次知道延时摄影，就是从这部纪录片看到的。斗转星移的延时摄影，再加上优美的镜头运动方式，再配合近赞的配音，真的是非常棒的视觉的享受。特别是它的构图，对摄影爱好者来说是非常值得模仿和学习的。在我的主页里面有关于大范围延时摄影的拍摄教程，在拍摄人文镜头时呢，运用的是慢镜头，灵动的音符与舞步，天真无邪且充满信仰的双眸，塔庙林立的蒲甘，华丽壮严的教堂，开启了观影轮回不休的沉思之旅。这部纪录片历时五年拍摄，荣获了2012年都柏林国际电影节影评人最佳纪录片奖。高清的下载链接呢，在置顶的评论区。如果你不想下载的话，我已经把这部纪录片放在我的主页，稍后你可以去我的主页进行观看。第二部《猎捕》BBC 制作，与以往的纪录片不同，这个系列纪录片主要将视角放在了捕猎者和猎物之间一些关系。影片呢以前所未有的方式聚焦世界顶级捕食者，观察他们如何使用不同的策略来捕捉猎物，以及他们非常高超的逃生技巧。在这个系列我觉得最棒的就是它的画面极具有美感，特写、慢镜头、紧凑变换的景别，以及超炫酷的这种运镜的方式，除了美还是美，并且在每一集的后面还有拍摄花絮，真的是一手的学习资料。高清的下载链接已经放在置顶评论区。第三部《人类》黑尤曼，法国知名摄影师用了3年的时间走访了
本来是想把这个片子的下载链接放出来，但是发现在 B 站上面有付费观看的，人家收费你再搞一个免费的，那不是和大哥对着干吗？所以这个纪录片就不放下载链接的，如果你想观看的话可以在 B 站上面付费进行观看。第四部《天地玄黄》，导演用了14个月走遍了24个国家拍摄而成，全片没有一句解说词，任凭他的镜头和音乐就能够牢牢抓住你的视线。导演用镜头向我们展示了大自然最壮阔最绚丽的风景，从远古到现在，从猿类到人类，从荒无人烟的沙漠到震撼人心的宗教活动现场，再到孩子单纯的笑脸。这部纪录片前半部分侧重展现的是世界各地一些独特的人文和文化，而我的这张作品呢，模仿的就是这个镜头，完全让你沉浸其中，呈现给你的也是充满韵味的环球视觉之旅。你可以不看前四部，但是最后这一部一定要看完，一定要看完，绝对要耐着性子看完，因为这部纪录片简直就可以作为我心中的一个神，它就是陈与雪。自然摄影师雷格里用了13年的时间，27次长途旅行走遍世界，拍下了人、野生动物和大自然微妙的关系，组成了这一部《陈与雪》。这部纪录片拍下的每一个画面、每一个场景都充满着诗意和灵性，人与大象、鲸鱼、花豹、老鹰、山猫等各种野生动物毫不违和地出现在同一个画面中，和大象嬉戏的印度少女、雄鹰展翅下的缅甸僧侣、同猎豹深情相拥的祖孙二人，他们彼此依靠，和谐共生。他捕捉到的影像纯净无瑕，没有恐惧和危险，只有人和动物之间的这种信赖。这是一部美得让人窒息的纪录片，每一帧都可以打印成装饰画挂在家里面。我翻遍了某宝才买到这么一张将近50兆大小的 TIF 格式的超高清大图，可以让你打印输出成巨幅的这种装饰画挂在家里面，绝对是逼格爆棚。同时呢，我又购买了关于这部纪录片的其他图片，下载了链接在置顶的评论区。每次都舍得为大家花钱，不知道我的用心能不能换来你的一键三连。好，这是我今天给大家分享的五部提高审美的纪录片，希望你能够多看多模仿，提高审美的同时又能提高自己的拍摄水平。感谢投币、点赞、收藏和转发，你的支持才是我做下去最大的动力，谢谢大家。